你们有见过用八卦阵来捕鱼的吗？这么脑洞大开的方法，不懂一些奇门遁甲的鱼儿是根本找不到生门的，最终都会成为他的囊中之物。这期咱们来看看国外胡子哥是怎么做到的吧。只见他手拿打狗棒，肩背百宝箱，他环顾四周，觉得这里非常适合制作陷阱。从包中拿出一根祖传的绳子，用木棍插入地球宝宝，再绑定绳子，拉紧之后就往最外侧进行画圈。没一会功夫，就画出了2个比圆规还要圆的圈圈映入眼帘。胡子哥自制的锄头也是相当给力，一锄又一锄的库呲挖的，他身体流动的仿佛全是红牛，不知疲倦的从早上的5点70挖到了5点80，符合国界标准之后，他的麒麟臂才终止停手。接着他又在河流最近的位置挖了一个口子，浑浊的河水一泻千里，瞬间填满了整个圈圈。剩下的工程则是在圈内如法炮制挖圈及格。随着摄像头来回几个闪现，八卦阵已出具雏形了。该说不说，胡子哥还是没有学到我们的老祖宗真正的精髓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个是乌龟壳呢。即便如此，鱼儿也是很难走出迷阵的。谈话间，胡子哥已用木棍绑好了诱饵，将它插入到迷阵的中心点，以更好的让鱼儿聚集到一起。其他的地方也撒一些，入口这边则是多放点。正所谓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。次日清晨，胡子哥就信心满满端来一个大洗澡盆，这家伙难道又是来进货的吗？先用隔离板封住入口，眼疾手快的胡子哥很快就发现了目标。只见他手起网络，一条重达6斤的鱼儿露出水面，接着第2条、第3条，随着胡子哥的地毯式摸索，鱼儿的全家老小已基本都在这了。小伙伴们学会了吗？面对几十条的肥美野生鱼儿，我们的胡子哥则是挑了一条最大的鱼儿吃饱即可，剩下的都放归于大自然。下一集，胡子哥将要用泡沫制作一个钓鱼神器，在河中捕获大量的鱼儿。